逆境之王，克罗地亚三次淘汰赛落后均扳平，上演加时帽子戏法。今天凌晨世界杯半决赛继续进行，克罗地亚在上半场早早落后的情况下，由佩里西奇在下半场垫射扳平比分，再次将比赛拖入了加时赛。这是他们在淘汰赛中连续第三次在常规时间落后的情况下扳平比分，其在逆境中的战斗力可见一斑。这也是他们连续第三次进入加时赛，创造了一个世界杯的新纪录。本场比赛克罗地亚的追分之路相当艰苦，在上半场英格兰队的防守做得滴水不漏，克罗地亚并没有获得太好的机会。下半场达里奇大胆调整，两个边锋佩里西奇和雷比奇换边，并经常向中路靠拢，这一变招激活了克罗地亚的进攻，佩里西奇抓住机会扳平比分，随后又打重力柱，差点上演逆转。最终双方再无建树，进入加时赛。比分落后已经成了克罗地亚在进入淘汰赛后的一个常态。1/8决赛中，他们在开场不久就被丹麦队攻破球门，但是曼朱基奇闪电扳平比分，八强战对阵东道主俄罗斯，切里舍夫世界波破门，随后克拉马里奇头球扳平比分。这场比赛开场不久，特里皮尔就任意球建功，但是克罗地亚大举反攻，佩里西奇再次延续球队落后扳平好戏。连续三次在常规时间处于落后然后扳平比分，体现了克罗地亚队不屈的斗志和强烈的求胜欲望。之前他们连续两次在点球大战中胜出，球队的大心脏展露无遗。本场再次将比赛拖入加时，克罗地亚也创造了一个世界杯淘汰赛的新纪录，不过他们的体力也快到达一个极限。